带来价值，价值创造财富。观众朋友们，早晨好，我是江雨飞。各位早上好，我们是新。今天呢是2016年的7月14号，星期四，欢迎您收看《财经早班车》。那照例呢，我们先来了解一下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六月，我国进出口数据双双回落，海关总署称，随着一系列国内积极因素显现，外贸形势将有好转趋势。借贷成本上升，离岸人民币出现两周以来最大涨幅。早间关注，沪指三连阳，上涨0.37%，题材股崛起。体育产业发展十三五规划正式印发，总规模将超过3万亿。国际方面，法国因安全原因关闭驻土耳其全部使领馆。我们已经开通了官方微信第一财经资讯，为您提供更多有深度有个性的文章、语音和视频，您可以搜索账号或者是扫描二维码来关注我们的官方微信。好，以下呢我们再来了解一下天气情况。今天呢，四川盆地、江汉、江淮、黄淮南部等地将会有一个强降雨的过程，江南、华南多地今天呢将会迎来高温天气，浙江南部的部分地区最高气温将会超过37度。上海今天呢是多云到阴，有时有阵雨或雷雨，下午转阴有阵雨或雷雨，局部地区呢有大雨。明天是多云，明天午后到夜里阴有阵雨或雷雨。今天的最高温度32度，明天的最低温度27度。另外呢，今天早上6点发布的上海的空气质量指数98，凉，一小时 PM2.5 的浓度是72.6微克每立方米。好，以下呢翻开今天的财经日历，了解一下有哪些重要的财经事件值得关注。国内方面，第九届 APEC 暨展会将会在深圳举行。国际方面呢，美联储将会发表经济状况的褐皮书，英国会公布7月央行的基准利率，而澳大利亚会公布6月季调之后的失业率。好，这里是正在直播的财经早班车。以下呢，我们将会继续了解最新的国内时政和财经方面的消息。雨飞，好的，李欣。接下来我们首先关注到的是国内方面。昨天海关总署最新数据显示，我国外贸继续萎缩，六月进出口双双回落。那具体来看呢，按美元计，中国六月进口同比下滑8.4%，较前月0.4%的下滑幅度大幅扩大。六月出口同比下滑4.8%，也较前月4.1%的下滑幅度扩大。六月贸易顺差481.1亿美元，小于前月的499.8亿美元。其中呢，民营企业出口占比继续保持首位。上半年我国民营企业出口2.99万亿元，增长3.6%，占出口总值的46.6%，超过外商投资企业和国有企业出口比重，继续保持出口份额居首的地位。进口增长8.7%，延续了去年四季度的增长态势。法国外贸银行大中华区高级经济学家 Iris Pan 表示，外贸数据仍然疲弱，未来呢不太可能会出现显著的改善，那么下半年可能会出台力度更大的财政刺激。此外，第二季度中国 GDP 数据即将于周五揭晓，在此之前，国务院总理李克强在中欧峰会间隙表示，中国经济有很大的弹性，在第二季度维持了稳增长的势头，中国能够通过持续改革开放和创新实现至少6.5%的年度增长目标。另外呢，关于昨天的外贸数据，海关总署新闻发言人黄颂平称，随着一系列国内积极因素的显现，我国的进出口贸易也将得到好转的趋势。今年下半年，在各方面共同努力的情况下，我国货物贸易进出口有望继续沿着回稳的趋势发展。上半年内地自香港进口总值为650亿元，增长1.4倍。就自港进口突出的问题，有媒体报道称是有资本通过贸易渠道向境外转移。对此，黄颂平表示，内地自香港进口突增主要是黄金进口增长较快引起，并不存在大规模资金流出的问题。如果我们剔除黄金进口的部分，上半年内地自香港进口值同比确实下降2%，那么这个降幅就与当前整体外贸的这个走势呢是大致吻合的。这也是这个说明呢，内地自香港进口突增确实是由黄金进口快速增加引起的。
其他货物进口情况是正常的。内地自香港进口突增，并不能得出大规模资金流出的这个结论。再来关注到汇率市场方面，昨天央行公布人民币对美元汇率中间价报在6.6891，升值59点，幅度达到一周以来最大。值得注意的是，香港人民币隔夜拆借利率飙升2.46%至4.83%，创下两个月以来最高。随着呢供给减少，借贷成本上升，离岸人民币随之大涨。截至今天早晨6点，离岸人民币报在6.6879，上涨0.14%；在岸人民币报在6.6882，下跌0.05%。华侨银行驻新加坡经济学家谢栋明表示，市场有一些猜测认为，短端流动性偏紧可能是中国央行很认真地想要捍卫6.7这个水平。第十八次中国欧盟领导人会晤昨天结束，国务院总理李克强表示，中方愿同欧方一道推动贸易投资自由化、便利化，反对设置贸易壁垒，加快中欧投资协定谈判。欧盟主席容克则表示，中欧双方在会晤中谈到了中国市场经济地位问题，而欧盟内部会在20号讨论相关问题。同时呢，欧盟高度关注中国的钢铁产能问题，并称这两者存在着非常明确的联系。As far as the market economy status for China, we will stick to our international obligations. This is beyond the doubt. But there too, I have to say that this is a very difficult issue. And I don't want to dramatize this issue, although it could easily be dramatized. But for us, there is a clear link between the steel overcapacity of China and the market economy status.容克表示，为了应对中国钢铁产能过剩的问题，中国和欧盟将成立一个联合工作组，对中国钢铁出口量和价格进行监测，希望用各种方法帮助中国解决这一问题。他透露，这一决定是他同欧洲理事会主席图斯克、中国国务院总理李克强小范围会谈的成果。值得注意的是，国务院总理李克强强调，如期终止在反倾销调查中对中国使用替代国的做法，是欧盟在中国加入世贸组织议定书第15条中承诺的义务。这不取决于任何欧盟成员国的国内标准，也不应同其他问题挂钩。此外，谈到英国脱欧的影响，容克认为影响是有的，但并不是那么大。In a few years from now, we do think that there will be no remaining consequences on the global.Economy. There is no relation, but it could be that I have misunderstood your question, between the Brexit and the market economy status negotiation. There are no links between the two questions.好，这里是正在直播的财经早班车，接下来马上进入到的是早间关注，把时间交还给李欣。好，以下呢，我们将会继续来看一下市场的表现啊。继周二大涨站稳了3000点之后，沪指在昨天周三延续了一个强势，始终维持在一个红盘震荡，最终呢也是小幅收涨。这样的话，日 K 线已经实现了3连阳。具体内容进入我们今天的早间关注。昨天呢，沪指在权重股的带动之下回补了前期低开的一个缺口，午后呢沪指持续震荡，临近尾盘短暂时间翻绿之后再次拉高翻红。而创业板昨天跳空高开之后，全天都是在高位震荡，盘中一度上涨超过2%。截至收盘呢，沪综指上涨0.37%，深成指上涨接近1%啊，两市全天成交在7286亿，较此前一个交易日小幅缩量。盘面上来看，传媒通信板块表现抢眼，而次新股也是持续活跃，两市有超过40只个股涨停，仅有兴新泰一家跌停。融资方面来看一下，截止到7月12号，两市融资余额合计超过8700亿，这是近3个月以来的一个高点。那 A 股已经开始挑战4月份的前期高位了，这一轮上涨持续性又将会如何呢？我们来听一下交银国际首席策略师洪浩的观点。这轮涨上来还是有一定的这个支持吧。那么尤其是呢我们看到呢大宗商品呢它的这个涨势非常活跃。那么这个主要还是因为供给侧改革初显成效，帮助了大宗商品有一波比较好的
上涨的行情。如果大宗商品的这个行情能够持续的话呢，那么情绪上调动起来，再加上外围的市场配合呢，市场呢还有一点上涨的空间，但是呢这个上涨的空间呢风险呢是越来越大的哈。好，我们再来关注一下这个万科股权争夺战啊，应该说这两天这个声音好像小了一些，但没想到在昨天又起波澜。昨天下午2:30啊，万科的这个股价突然放量，而且呢拉升翻红。截至收盘呢，万科 A 上涨了1.1%，报在是18.32元，而成交金额更是达到了46亿。那市场分析认为，万科 A 股价再次剧烈波动，和昨天爆出的万科128.7亿收购黑石集团应该有一定的关系。万科通过收购黑石资产套现的这128.7亿，或可由对方买入接近6%的万科的股权。这样呢，就能够增加万科管理层一方在董事会的席位，从而加强对公司的控制力。应该说呢，除了这个强力的外援，万科的独立董事华生最近呢，也是连发2条微博炮轰宝能去年举牌万科后质押股权向华润巨额融资，并直接增持万科，并表示说，宝能向华润质押的股权目前已经解押了。华生的这个公开的发声，直指宝能与华润存在关联交易。对此呢，华润方面也回应说，此事与万科股权之争毫不相关，是有人借此炒作、混淆视听的做法，是极不负责任的。那值得注意的是呢，宝能与华润是在2015年的7月签署合作协议，而宝能系对万科的第一次举牌时间是在2015年的7月10号。这个时间点不知道是不是一种巧合啊。另外呢，万科昨天晚间呢最新的公告，宝能系旗下聚盛华将持有的3735.7万股万科 A 的流通股质押给了银河证券，并已经办理完成了股权质押登记手续。至此呢，聚盛华已经将持有的8.39%的万科 A 全部质押给了银河证券。说完这个万科之后，我们再把目光呢转回到市场。那现在呢，有分析认为，市场的成交金额相对维持在一个高位，热点呢也是在持续的轮动，这些呢都表明 A 股维持着比较强势的这样一个特征。而消息面上呢，周五将公布2季度宏观经济数据，而目前来看，经济下行风险不大，市场运行的惯性应该能够维持。好，市场方面的情况就介绍到这里。这里是正在直播的财经早班车，稍后呢我们将会继续了解最新的国际时政方面消息。于飞，好，李欣，接下来我们继续来关注到的是国际方面。法国驻土耳其安卡拉大使及驻伊斯坦布尔总领馆13号通过其官方网站发布声明，宣布出于安全考虑，法国将关闭其驻土耳其全部使领馆。声明说，法国驻安卡拉大使馆、驻伊斯坦布尔总领馆以及驻伊兹密尔荣誉领馆将于当地时间13号13时起关闭，何时重新开放有待通知。此外，声明同时宣布取消原定于13号晚在驻伊斯坦布尔总领馆和14号在驻安卡拉大使馆和驻伊兹密尔荣誉领馆举行的法国国庆招待会。法国驻伊斯坦布尔总领事米利埃尔·多梅纳克当天也在推特上发文称，由于安全原因，7月14号在伊斯坦布尔、伊兹密尔和安卡拉的招待会取消，我们正和土耳其当局联系。法国驻伊斯坦布尔总领馆当天早些时候表示，有情报显示对于7月14号在土耳其庆祝国庆日的活动存在严重威胁。过去一年，土耳其安全形势恶化，安卡拉和伊斯坦布尔接连遭遇自杀式爆炸袭击。今年3月，一名自杀式袭击者在法国驻伊斯坦布尔总领馆所在的独立大街引爆炸弹，导致4名外国游客丧生。6月28号，位于伊斯坦布尔的阿塔图尔克国际机场遭到3名自杀式袭击者袭击，造成45人丧生。
欧盟委员会移民和内政委员德米提斯13号在此前透露，欧盟拟改革现行的难民分配政策，以期缓解德国、瑞典等国承受的巨大压力。欧盟统计局提供的数据显示，自2015年1月登记进入欧盟的所谓合法中东地区难民达到了130万，其中大多数通过各种渠道辗转流向了德国、瑞典等国，给这些国家造成了巨大的压力。那与此同时，欧盟部分成员国在难民的西进之路上设置各种关卡，威胁到了申根区人员的自由流动。北约秘书长斯托尔滕贝格13号表示，北约与俄罗斯当天以坦诚开放的态度，围绕乌克兰危机、阿富汗局势以及军事行动风险管控等话题进行了有益的交流。北约俄罗斯理事会大使级会议当天在布鲁塞尔北约总部举行。斯托尔滕贝格在会后的新闻发布会上说，双方在乌克兰问题上存在着持续和深刻的分歧，当天的会议不是为了达成一致意见，而是澄清立场、交换看法的一个重要机会。他说，双方讨论了乌克兰及其周边局势，强调全面落实新明斯克协议的必要性。他表示，以和平方式解决乌克兰东部的冲突，将有助于北约与俄罗斯关系的全面改善。委内瑞拉总统马杜罗发布命令，让该国军队负责一个新的食品供应体系，以缓解严重的食品短缺现象。那根据这一命令呢？委内瑞拉国防部长帕德里诺将负责运输和分配基本产品，控制价格，并且刺激生产。所有国有机构必须绝对服从这一伟大的主权供应任务。委内瑞拉经济面临崩溃，由于国内供应短缺，数万委内瑞拉人上周末是越境抢购大米、烹调油、卫生纸等生活必需品。好，接下来我们再来关注到的是日本方面。日本政府有关人士13号透露，日本明仁天皇有意生前退位。按照日本皇室法典，如果明仁天皇生前退位，皇太子德仁亲王将继承皇位。不过，天皇生前退位，日本明治维新之后还从来没有发生过，这将打破日本的皇位继承规定。日本宫内厅发布的消息称，明仁天皇考虑在最近几年在世的时候退位，这一消息引发了外界关注。日本媒体称，明仁天皇患有支气管炎。早在2003年，明仁天皇就因为前列腺癌在东京进行了手术，并且住院将近一个月。好，稍后我们在7:35的节目当中将继续从华尔街到陆家嘴板块详细了解最新的国际金融市场的具体表现。接下来马上进入到的是资讯快车。好，我们继续来关注国内方面。央行昨天对13家金融机构开展了2590亿元 MLF 操作，其中的3个月1010亿，6个月1015亿，1年期565亿，利率与上期持平。此外呢，昨天和本周五分别有1270亿元3个月期和1000亿元6个月期的 MLF 到期。国资委发布组建中国航空发动机集团有限公司的公告称，经国务院批准，新组建的中国航空发动机集团有限公司由国务院国有资产监督管理委员会代表国务院履行出资人职责，列入国务院国有资产监督管理委员会履行出资人职责的企业名单，排在中国电子科技集团公司之后。中国航发经营范围包括军民用飞行器动力装置、第二动力装置、燃气轮机、航空发动机技术衍生等产品的设计、研制、生产、销售和售后服务，飞机、发动机、直升机及其他国防科技工业和民用领域先进材料的研制等。人社部部长尹蔚民昨天表示，按照工作计划，今年将会拿出延迟退休方案，但还需要履行审批程序，然后适时向社会公布。这项政策有三方面原则：第一，小步慢走，逐步到位；第二，区分对待，分步实施；第三，事先预告，做好共识。国家体育总局近日印发《体育产业发展13/5规划》，规划指出，鼓励有条件的省市设立体育产业引导资金，优化资金使用方向，创新资金使用方式，提高资金的使用效益，设立由政府引导、社会资本筹资的体育产业投资基金，鼓励各地政府引导设立地方体育产业投资基金，推广运用政府和社会资本合作模式，支持社会力量进入体育产业领域。根据规划，体育产业总规模将超过3万亿，从业人员数超过600万人。
随着人民币的贬值，机构布局海外资产热情日益高涨，而这与 QD 新增额度不足形成反差。那目前呢，国内机构间接借用 QD 额度渠道成本已经是大幅的提高。今年一月之后，过去一直很少被关注的 QD 基金行情逐步升温。公开信息显示，2015年上半年之前，无 QD 额度机构借用额度的成本在2%-8%不等。这一成本在2015年下半年之后上升至1%-2%，而目前最高已经达到3%左右。最近确实可能就是热情有点多，特别是机构的一个热情相对比较高，因为去年的话确实有一些的渠道的 QD 的一个费用相对是不算高的，主要还是因为就现在全体市场嘛，整个市场还处于相对一个比较疲软，不是那么明确有趋势性的这么一个机会。同时，去年以来 QD 新增额度的缺乏也是推高渠道费用的重要原因。外管局最新的 QD 额度审批情况数据显示，截至2016年的6月29号 ，QD 总获批额度899.93亿美元。而从具体获批的时间来看，自2015年3月26号之后，再无新增的获批额度。QD 的话，就是作为一个本来就支持大家往外进行投资的这么一个额度嘛。那在这个过程当中的话，适当的这么一个通过政策手段进行一个收紧或者放缓的话，那其实也是可以较为平滑我们这个人民币汇率的这么一个波动。而截止今年二季度末，112只 QD 基金资产净值813.06亿元，2016年上半年平均净值增长率0.98%，整体业绩平平。不过 QD FOF和 QD 债券基金表现抢眼。QD FOF 的话，到上半年的这个平均的净值增长率是14.33%。另外呢，还有一个是 QD 的这个债券基金，上半年的平均净值增长率呢接近5%。QD FOF 它为什么做得好呢？因为这几个产品它们跟踪的是国外的黄金 ETF。那么今年上半年的这个黄金市场表现不错。昨天，最高人民法院与证监会联合召开全国证券期货纠纷多元化解机制试点工作推进会。会上，证监会副主席江阳表示，证监会系统要以此次通知发布为契机，大胆探索，积极作为，主动承担起调解和处理资本市场矛盾纠纷工作的职责，提振投资者信心，从根本上稳定市场预期。即将退市的心态本来应于昨天上午停牌，下午复牌。深交所公告称，因为交易所把停牌结束时间错误地设置为了11:30，系统于该时点进行复牌集合竞价，导致了股票当天产生了64.15万股。那根据有关交易规定，深交所不接受任何的申报，包括撤销申报，所以是该成交结果有效。深交所表示非常的抱歉。近期呢，黑色系商品强势回归，而这也是继年初暴涨之后，黑色系商品又一次发力。业内分析认为啊，此次黑色系上涨主要还是受到目前现货市场供求关系的影响，而在低库存得不到改善的情况之下，长期来看黑色系有可能会突破新高。业内认为，近日唐山市提出的限产措施是近期黑色系商品上涨的直接触发因素。虽然这次限产为市场上涨提供了一个爆发点，但是真正的原因还是目前去产能的背景下，库存过低，供求关系存在一定矛盾。去年同期600多万吨的库存，而现在只有300多万吨的库存。虽然是有人说现在是需求淡季，但就算是淡季的话，它也即将结束这样的一个极低的库存水平，它就肯定就会再来这种矛盾。对于未来黑色系行情，一些分析并不看好，认为二季度宏观数据及制造业数据有所回落，通胀有所回调等因素的作用下，下游需求不是很理想，因此目前的阶段性反弹很可能过早透支了下半年的旺季需求。但是张义臣则表示，短期来看基本面仍然较好，因此上涨是合理的。我比较看好的就是那个现货价格可能要进入一个合理相对的一个回归，所以这样的话呢，就是我认为市场属于是一个偏强的区域里边，就是至少在三季度我们找不到它下跌的理由。光大证券昨天晚间发布公告称，该公司发行境外上市外资股已经获得了证监会批复。根据证监会批复，光大证券的融资额至少为7亿8000万元人民币。好，这里是正在直播的财经早班车，接下来马上进入到的是财经万花筒，关注一下其他方面的消息。
7月12号，菲律宾南海仲裁案仲裁庭作出非法无效的所谓最终裁决。昨天呢，国务院新闻办公室发布了中国坚持通过谈判解决中国与菲律宾在南海的有关争议白皮书，系统阐述了中国政府在中非南海争议和南海问题上的一贯立场和政策。国新办副主任郭卫民表示，菲律宾单方面提出南海仲裁，临时仲裁法庭违反仲裁，是一场披着法律外衣精心包装的政治闹剧。所谓的裁决结果是非法的、无效的，改变不了南海诸岛是中国固有领土这一事实，否定不了中国在南海的领土主权和海洋权益。这场闹剧在南海这片中国人的祖宗海掀起不了风浪，中国维护国家领土主权和海洋权益的决心和意志坚如磐石。外交部副部长刘振民在发布会上表示，中国政府发表白皮书要向外界传递几个信息，表明几个立场。一是在仲裁庭的审理过程中歪曲了很多事实和适用法律，因此我们需要澄清事实，包括要说明中国的南海主权和海洋争议是历史形成的，不完全是按照公约的。第二，中非之间是有协议的，谈判解决南海争端是唯一出路。所以这是既说明一个展示出中国一个政策，也是想说发出一个积极信息，向国际社会、向南海周边国家，也向我们菲律宾的邻居展示出中非的南海争议也好，整个南海争议也好，只有通过谈判来解决，没有别的出路啊！不要以为一个仲裁庭能解决问题，这个裁决就是一张废纸，没有约束力。至于我中国会不会划设南海防空识别区，如果我们的安全受到威胁，当然要有权划，但是这是我们要取决我们综合判断。中国政府征用的两架民航客机昨天上午先后从海口起飞，分别飞往美济礁和主碧礁两个新建机场，平稳着陆之后，两架飞机于昨天下午返回海口试飞成功。至此，我国已在永暑、美济、主碧礁各建设了一座机场并投入使用。另外呢，我国在华阳、赤瓜、主碧、永暑礁先后建成了四座大型多功能灯塔，美济礁灯塔主体工程也即将建成。这些设施的建设增强了南沙岛礁国际公益服务的能力。来看其他方面，昨天呢，万达集团宣布由中国足球协会、万达体育公司和广西政府共同举办的中国杯国际足球锦标赛将于明年年初在广西南宁市举办。万达表示，中国杯是落户中国的首个国际足球正式比赛，是由国际足联批准的国际足球 A 级赛事，参赛国家队可获得国际足联正式积分。万达方面表示，来自欧洲、美洲的三支一流国家队将与中国国家队举行四场比赛，而从2018年起，中国杯将邀请欧洲、美洲顶级国家队参赛，并在未来成为八支球队参赛的比赛。风靡世界80多个城市的风华全城巨型水上滑道昨天首次登陆上海后滩，参与者可以站在黄浦江畔8米高台，在150米长的巨型滑道上乘坐双人或单人游泳圈，一路顺水而下，俯冲的同时还能一览浦江美景。这项活动2014年起源于美国盐湖城，两年来已经在全球80多个城市举办了200多场。在上海，活动将持续到8月7号，白天场和夜晚场的票价不同，每晚10点结束。美国宇航局日前公布了朱诺号木星探测器首次在环绕木星轨道上拍摄的木星近距离影像。这段彩色影像是本月10号拍摄的，距离木星仅有4300公里。影像清晰记录了木星大气的状况，其中包括木星标志性的特征大红斑，以及其四大卫星当中的3颗。好，这也是正在直播的财经早班车，也请您锁定第一财经。稍后呢，我们将会进入从华尔街到陆家嘴板块，来关注全球市场和国际财经消息。
好，在今天的节目当中，我们将为您来说一说日本经济以及安倍经济学。我们知道安倍经济学一直备受争议，那么究竟未来安倍经济学还能不能发挥作用？那么对于前期日本经济的持续低迷，安倍经济学究竟应该怎样的负起责任呢？那我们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将为您来重点来解读。马上进入到今天的从华尔街到陆家嘴。从华尔街到陆家嘴，我们首先来关注一下宏观方面的消息。先来关注英国首相的更迭。当地时间13号晚，英国内政大臣特蕾莎梅正式被任命为英国第13任首相，这是37年以来英国继铁娘子撒切尔夫人之后第二次诞生女首相。梅宣誓，她领导的政府将为全体人民服务，她将为英国人民带来新的活力。梅表示，目前首要任务将是团结保守党，尽快处理退欧事宜。当天他任命了多个内阁重要的职位，前外交大臣哈蒙德被任命为新一任的财政大臣，前伦敦市长、退欧阵营的领导人之一的鲍里斯·约翰逊被任命为新任的外交大臣，前任能源大臣鲁德被任命为新一任的内政大臣，前退欧阵营领导人之一的戴维斯成为了新的英国退欧大臣。刚刚离任的首相卡梅伦，北京时间昨天晚上在英国下议院参与了最后一次的首相答问环节。他表示，英国应当尽可能地与欧盟保持紧密的关系，未来必须专注于获得欧盟单一市场的准入权。言语调侃，气氛轻松。即将离任的英国首相卡梅伦第182次，也是最后一次以首相身份参与下议院的首相问答，这也是他第319次以保守党党魁身份出席这一环节。尽管开场幽默，但在野党议员们仍然没有轻易放过这位即将离任的首相。面对工党党魁却在党内面临逼宫局面的科尔宾的质疑，卡梅伦反唇相讥。Let's get the facts straight. We've cut the deficit by 2/3. There are 2.5 million more people in work in our country. And to be accused of sloth in delivery by the right honourable gentleman, let's just take the last week. We both have been having these leadership elections. We got on with it. We've had resignation, nomination, competition, and coronation. They haven't even decided what the rules are yet. 卡梅伦在离任前接受英国《每日电讯报》访问，称自己留下了一个更强大的英国，经济蓬勃，人民也有更多机会发展，很荣幸能为自己所爱的国家服务。好，视线转向美国，美联储周三发布的经济褐皮书显示，地区经济温和发展，但是工资增幅在高技能人才和初等岗位之间的差距拉大，部分地区的消费支出略显疲软。而盘前公布的6月进口价格环比上涨0.2%，不如预期值的0.5%，持续为通胀率水平添压。市场预期美联储7月不会加息，12月加息的比例也降至30%。马来西亚央行周三意外宣布降息25个基点至3%，这是该行7年以来首次降息。此前几乎所有的经济学家都预计该行将会维持利率不变，此举引发了人们对于亚洲国家当中可能爆发货币战争的担忧，因为马来西亚央行此举可能会促进作为竞争对手的其他亚洲经济体也采取行动。那么在降息之后，马来西亚林吉特对美元汇率一度下跌0.8%，虽然后来挽回了大部分的跌幅，但是呢，德国商业银行预计林吉特到年底将会下跌6%。德国财政部周三发行了40.35亿欧元的10年期国债，平均收益率为-0.05%，使得德国成为欧元区国家当中首个以负收益率发行10年期基准国债的国家，也是全球第三个。那这意味着投资者借钱给德国政府还需要支付利息。但是呢，即便如此，在全球经济不确定性加大、欧洲央行空前货币刺激以及通胀前景温和的背景之下，投资者仍然愿意持有德国国债作为避险资产。去年瑞士成为全球首个以负利率发行10年期国债的国家，日本今年3月成为了第二个。好，刚刚我们浏览完了宏观方面的消息，接下来我们再来关注一下美股三大指数的一个隔夜变化情况。那我们具体来看呢，美股三大指数隔夜是出现了涨跌互现的态势。道琼斯工业平均指数收盘上涨0.13%，纳斯达克综合指数低收0.34%，标普500指数收盘微幅上涨0.01%。好，接下来我们再来关注到的是第一财经驻纽约记者王牧给我们在收盘之后发回的报道。
受隔夜欧股五连阳的提振，美股三大指数周三早盘高开，道指和标普五百指数都刷新了盘中新高。但随着投资者获利套现，三大指数午盘前基本回吐涨势，道指和标普指数尝试刷新收盘新高，纳指则翻红，但是稳站5000点。能源和金融板块领跌，公用事业等避险板块领涨。个股方面，亚马逊公布了第二个年度会员促销日 Prime Day 的销售业绩，单日销售额达到公司史上之最，全球订单量比去年同期跳涨60%。促销日活动从去年亚马逊20周年时推出，主要目的是吸引更多的人注册成为 Prime 会员，可以享受2天免费送货上门以及电子书和视频加载等服务的优惠。数据显示，亚马逊会员的平均消费额是非会员的2倍。公司股价因此接近上市以来最高。好的，非常感谢王牧给我们带来市场观点的汇总。这里正在直播的从华尔街到陆家嘴，接下来在宏观方面，我们首先来聊一聊安倍经济学。在现场请到的嘉宾是巨派集团首席策略官许戈先生，许老师早晨好。许飞你好。我们说到安倍经济学有3支箭，一支是货币，一支是财政。还有最后一支是刺激民营经济的发展。我们知道货币政策，首先日本实行负利率，对，然后财政政策，日本加大了这样一个通胀率啊，以刺激这样的一个日本经济的这个经济活力。但是我们看到第三支箭始终是有点没有办法去实行。那么看到现在，其实日本经济也包括这个日本股市的飙升和日本股市和这个日元的这样的一个大幅的一个上涨啊，使得日本经济并没有好像达到他预期的这个通胀目标，所以我们可不可以说这个安倍经济学其实并没有达到他的预期？对，没有他预期那么好。嗯，然后脱欧这个事件呢，他仅有的3支箭相当于2根箭就断掉了。所以对他来说，未来一段时间怎么走是决定日本经济未来走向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关口。那我们看本周资本市场的话，刚才也讲到了，今年本周的话，日本的这个股票涨得非常厉害，周一涨了4%，是大盘的综合指数。周二的话是涨了2%几，那到现在为止3个交易日涨了7.44%，这个是非常大的一个幅度。我们看到美国其实本周只有1%，英国的话1.3%，欧洲3.6%左右啊。那么同期的话，从周一到现在，日元汇率是贬得非常厉害，周一的话是2.2%。其实汇率我们可能没有这个概念，汇率的如果2.2%的这个幅度的话，个人认为相当于股票的综合指数大概7%左右，是非常大的一个幅度。然后周二又是贬了1.8%。那一方面看到股票市场一个非常大的拉升，另外一个方面看到汇率出现一个大的贬值，这背后就是呼之欲出的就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财政或者货币的一个刺激计划就在后面。所以我们认为可能未来一段时间，如果全球有新的一轮的这个刺激经济的话，可能有日本开始慢慢把它拉出来，它是一个打头阵的。我们刚才看到，所以您认为日本可能是拉出全球经济下一轮的这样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火车头？它是一个角色，因为它弄的话别人也要弄，所以它是一个始作俑者，未来一段时间当中这个是非常要去关注的。那么它也不得不这么做，因为我们知道之前的公投这个决议，其实对于日本来说它的影响应该是比较小，相当于说欧洲跟英国在打架，他在很远的地方看，隔岸观火，对，偷偷在看，突然间被发现了，然后拉进去暴打了一顿。他的那个日元的汇率在脱欧之后从106到了98，就相当于升值了5%，这对日本经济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影响，贬值了5%的一个幅度。我记得上次您在很久之前的一档节目当中，也就在上个月的时候啊，在脱欧公投之前一期节目当中说过，日元是很好的一个避险资产。所以那个时候其实我们是预期日元是一个上涨的势头。对啊，所以说我们一直觉得日元可能是一个比较坚挺的货币。对，但是事实上脱欧公投对于它的一个负面的打击是已经显现出来了，所以日元的一个贬值也是对于尤其是在美元如此强势的这样的一个背景之下，可能会成为未来的一个这个日本经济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可能是会承担一个风险敞口。应该刚才可能有点口误，应该是日元是一个升值，它是一个避险，所以资金呢就是从海外就涌到日本的这个市场。所以日元在这个公投过程当中是一个升值，升了5%。所以对它的经济来说呢是一个很大的影响。而且日本国它国内的 QE 的政策已经到了一个极限，它现在每年是80万亿的一个 QE 的一个投放量。另外一个呢，刚才也讲到它做了一个负利率，
十年期的国债现在是0.205%，0.205%其实是一个非常大的幅度。现在全球实行负利率的，一个是丹麦，一个是瑞典，一个是瑞士，还有欧元区，再加上日本，其他国家十年期的国债的这个负利率水平，相当于是它的1/10左右。现在德国也要加入。对，德国也是，所以它的那个负利率的这个程度已经到了一个无可复加的，对对对。还有一个呢，就是日本央行，它其实在过去的一年当中，对于日本股票市场的一个刺激作用是非常大的。我们看到一个数据，在过去的一年当中，日本的股票市场下跌有76%的时间，日本央行是在买自己的股票，啊，还有一个它的养老金融司，本来是12%是可以投股票的，现在提升到25%。所以大家可以看到，无论是 QE 也好，负利率也好，还是央行对于股票资本市场的一个支持也好，都是一个满攻的一个状态。所以，大家都认为这一次的话，可能日本过不了这个坎，安倍经济学会失败。结果呢，本周的话，大家可以看到一个消息，就是安倍在参议院的大选当中又是大比例的一个票当选，依然很大的一个民意基础。所以这个当选之后，他就发表一个声明，就是说日本会全面的、大力的再开展这个刺激的一个继续他的安倍经济学。对，所以他的这个安倍经济学也可以在国内是受到一个比较大的认可，否则也不可能进行一个连任。而且本周有另外一个消息，就是美国的美联储的前主席伯南克，这个礼拜一直在日本。他是直升机撒钱论的一个簇拥者。对，所以他是主导了 QE 美国的 QE 的一个整个过程。所以两个巨头碰到一起，会晤了半个小时。当然两个人讨论如何继续宽松，两个人都没说他们说什么，但是据有关消息人士说，安倍就说，哎呀，我们现在也没什么办法，好像都已经用到极致了。然后伯南克说还有办法，你还可以再进一步的宽松。然后呢，他提出一个建议，就是说一定要把货币政策跟财政政策共同协调起来，一起去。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七月底，现在已经七月底呢，日本有一个货币的利率的会议，可能市场预期可能会再推，在原来基础上再推10万亿的一个刺激计划。另外一个呢，它财政的这个刺激呢也会加大，比如它有一条这个新干线啊，应该是磁悬浮从东京到大阪，这条磁悬浮原来预计是2045年会开通，那么它通过这个货币投放啊，通过财政政策啊，把这个工程期呢提前7年，大概2037年可以竣工。那么通过这种方式，一个是货币政策，另外一个呢是财政政策，这两方面呢提振这个日本的经济。那么当然这个大幅度的刺激政策也会带动日元的贬值啊，现在日元贬值这个礼拜已经贬值了4%以上，那么这个贬值呢也会推动日本国的一个出口的一个状况，对日本经济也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利好。我们说到日本经济，它其实就是要通过这样一个提升通胀预期，然后刺激出口，然后使得这个股市出现一波大涨，而且是这样一个注水式的大涨，使得它整个的这个全部国家的一个通胀预期使得一个大幅的抬高啊。那我们说日元的这个政策，就是货币政策和财政政策这样的一个有机的协调和捆绑，其实对于日本政府来说，它应该以什么样的方式来进行这样的一个两个政策的捆绑呢？我个人觉得，在货币政策上面，它已经有一点强弩之末了。就再扩大的话，可能就没有办法再继续宽松了，很难去想象。对，可能会导致国内经济的一个崩溃。因为在1930年到1940年的时候，日本曾经做过类似的一个举措，我们就所谓的直升机撒钱的一个举措，但是后来导致日本国内经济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萧条。所以在货币政策上稍微再加一点点力度，然后通过财政政策，通过一个基建施工这个方面，两个方面的协调可能是未来的一条出路。所以我们刚刚说到，伯南克给他的一个再宽松的预期建议，其实没有办法再在货币政策上单一的去下手了，他一定要相互协调的。所以说我们说到日本，其实日本经济经历了失去的10年20年，那接下来会不会通过财政政策、货币政策相结合，继续宽松的安倍经济学2.0甚至是3.0的这样的一个计划，使得他能够成为全球走出经济现在这样一个紧缩的一个火车头，甚至给它本身的国内一剂强心针的经济刺激的这样一个助推力呢？那其实这个确实比较难说啊。那虽然大家现在对安倍经济学还是有两方面的一个观点的争论，那这个本身是一个全球货币或者说财政政策它一个相对而言比较前沿、比较新锐、比较前卫的一个经济的刺激的方式，那我们也会
为您来持续的关注安倍经济学以及日本经济未来的一个走向。好，这里是正在直播的从华尔街到陆家嘴，那接下来我们来关注一下可以领涨的板块和个股分别是什么。公共设施、金融、工业品、消费品板块是领涨的。来看到的是个股方面，个股方面来自于医疗信息服务、应用软件、多样化通讯服务和医疗设备板块的相关个股是领涨的。我们来说到这个是 Imprivita， 是软件板块一只个股，上涨幅度31.07%，目前的价格是19美元每股。私募股权公司溢价33%，现金收购了这家公司。这家公司它是健康、医疗、IT、安全，这么三个概念组合在健康、医疗、IT、安全，这三个概念组合在一起的一个企业。它主要做什么的呢？就是其实在美国的话，对于病人的这个信息的安全的这个考量是非常足的。像我们的话，可能你去看一次病，一下子这个信息就会流出去了，比如说特别是一些生完孩子很多的那些这个复印店都会打电话给你，这个信息就是其实是一个泄露。但在国外的话，这一块东西是做得非常好的。那么这家公司呢，就是通过它的软件平台，一个方面呢去验证这个医生的身份，你验证完了之后，你可以调取精准的调取患者的档案。第二个呢，患者的所有的信息在第一时间当中，他会发到所有的跟他有关联的那个医生的这个 iPad 或者什么那个电脑平台上面，有一个非常良好的沟通。这个就是患者跟医生之间的一个信息的安全的一个保护。第二个呢，就是说患者如果说处于一个非常紧急的状态，我们现在在医院里面，就是如果说发生一些问题的话，会按铃，或者说在海外的话，它有一个像 BBG 一样，它会呼叫但是这个东西呢，可能要淘汰。未来一段时间当中，就这家公司它会有一个新的平台去替代原来那种比较老套的，已经用了10年20年的这么一种方式。那么其实今年的话，在海外的话，医疗的这个并购案例是比较多的。在国内的话，其实医疗并购是现在处于一个初级的一个阶段，而且国内的医疗健康这个行业的发展的速度呢，比海外要快。现在大概整体的行业每一年在10%-20%的一个复合增长率，到2020年可能有8万亿的一个市场规模。所以这一块，我个人认为未来一段时间当中，特别随着人们对健康的关注，这个板块的这个发展潜力是比较大的。我们说到这个医疗健康，尤其是医疗健康信息的一个安全的保护和信息安全的精准获取这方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未来的，我们说 IT 技术的突破口，软件技术的突破口。好，非常感谢许国兴这一时段点题。接下来我们来了解一下重要的公司方面的相关资讯。首先关注一下美股财报，百胜集团周三盘后发布2016年第二季财报，当季百胜实现营收30.1亿美元，同店销售额呢增速持平，其中肯德基上升2%，调整后每股收益为0.75美元，好于预期。同时基于上半年中国市场的强劲表现，百胜 CEO 将全年的核心业务的盈利预期由原来的增长12%上调至增长14%。特斯拉周三宣布停止提供保值承诺服务，同时下调了新款 Model X 的定价。特斯拉近来麻烦不断，电动车销量下滑，同时呢，美国监管部门对于多起特斯拉自动驾驶系统引发的车祸进行了调查。此前呢，特斯拉承诺在车主贷款购车3年之后，特斯拉将有条件的以约50%的购入价格回购车主的特斯拉汽车。根据上一季度的特斯拉披露的文件显示呢，保值承诺服务目前已经为特斯拉带来了约15.8亿美元的债务。根据外媒消息，三星电子向媒体发出邀请函，表示将会在当地时间8月2号上午11点，在美国纽约举行 Galaxy Note 7新机发布会。新手机呢，将具备 Iris 扫描器，可以通过鉴别用户的眼部来开机。新机发布会呢，将在英国伦敦和巴西里约热内卢同步举行。诺基亚与三星电子周三签署了新的协议，双方同意扩大专利交叉授权的范围，这意味着两家公司可以获得对方更多的专利。那今年2月，诺基亚与三星电子签署仲裁协议，和解专利纠纷。最新的协议呢，是之前协议的补充。诺基亚表示，新协议将会给诺基亚的技术部门营收带来提振，预计到2016年年底，诺基亚来自于专利和品牌授权的年净销售额有望增长至9.5亿欧元。全球纺织药巨头加拿大
格兰乃制药公司股价呢，在过去一年内暴跌90%，市值蒸发将近800亿美元。周三披露的监管文件显示，该公司长期投资者，同时也是最大股东之一的 Sequoia 基金，在上个月清空了全部的持股。那受 Valenet 制药股价暴跌的拖累，该基金去年出现了7.3%的亏损，并遭遇赎回。那今年上半年的该基金进一步亏损13%。好，刚刚我们看完了全球公司动态之后，我们再回到资本市场，关注一下氢燃料电池和院线板块的投资机会。首先说的是燃料电池公司下跌1.58%，另外呢是 AMC 文化传媒板块院线的一只个股上涨2.75%。首先我们来说一下氢燃料电池，昨天节目当中就说到氢燃料电池，首先它是绝对的一个清洁能源，另外一个就是它的获取呢是通过这样一种相对而言废弃的这样的一种物料再利用进行的一个获取啊，是氢气。那另外还有就是它又是永久续航能力也是非常的强啊，所以氢燃料电池近期也是出现了盈利了，已经是对于这个整个的板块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提振作用。新能源的板块当中有很多新能源，但是这个燃料电池是一个就其他的能源是无法取代的一个地位，包括我们看到丰田、本田、奔驰，然后通用现在自己做了一个燃料电池的一个公司，因为它有很多电池要用，都在做，这个行业的趋势非常明显。那么它的特点刚才也讲了，一个呢就是它充3分钟电，这个汽车可以跑400到600公里，3分钟就可以跑，所以这个完全是替代了原来的电动汽车的一个概念。第二个呢就是刚才讲到的，就它基本上是零污染，它用的是一个那个氢气就是 H2O 的 H。氢气基本上零污染。第二个，原料非常容易得到，所以它在大型的、中型的发电站，然后甚至核潜艇、汽车、电动汽车当中，都会有一个多领域的、全方位的一个运用，这个是非常难能可贵的一个东西。但那么好的东西为什么一直没有推广呢？因为它的成本相对来说非常高，它会在催化剂当中用一种叫铂的东西，铂就是白金。就你开车电动汽车从上海开到北京，你会发现手指上的白金戒指没有的，就被它烧掉了，所以它这个成本是非常高。另外一个，它的燃料箱它是一次性的碳纤维压模压出来的，所以这个始终是局限了它的一个瓶颈。但是最近呢，日本它也在研究一种技术，就是可以取代掉一个铂没有了它，而且另外一方面它用那个乙醇做一个燃料，乙醇生成氢气。因为用氢气的时候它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不安全就相当于带了一个大的炸弹在那个汽车里面，你会发现屁股好像一热发现那个里面就烧起来，这个是一个很大的隐患。那如果说用那个乙醇的话，相对来说这个安全性系数会比较高。那么美国在这个燃料电池方面是一直做得非常好，2012年的时候是全球的80%的这个投资都在美国。那么最近几年当中，日本、韩国亚洲的一些地区呢也在飞速的发展，因为像日本的话很多汽车它会用到这个东西，所以它在实践方面的应用会比较广一点。那么在整个投资领域方面的话，我们今天讲的这家公司，然后美国还有一家 Plage 还有 Blada， 这三家公司是在氢燃料公司当中是领头的一个企业。未来一段时间当中，因为它已经开始逐步盈利了，没错，我们已经连续2天说到氢燃料电池，可见大家的关注度现在正在提升。好，那我们时间关系，快速的来浏览一下另外这个，我觉得 AMC 院线板块嘛。我们知道万达收购 AMC 这个全球首屈一指的欧洲第一大这样一个院线公司。3年前，然后万达把 AMC 收购了。收购的时候就传出万达还要收购这一家，就是那个欧洲的第一大的一个院线。结果这周的话，那个 AMC 确实把那个当时3年前要收购的那个欧洲的第一大的院线给收购了。所以现在万达在中国的院线的这个是排名第一的，在美国也是第一的，然后呢在欧洲也是第一。它整个全球的资源整合能力和发行能力已经非常非常的高。那么AMC 的话呢，它是在美国当时3年前是第二名，那现在已经到了第一名。它那个，因为它后期又收购了美国另外一家的院线公司，它已经是第一名了。它本身有380家的一个影院，5000块屏，这个量非常大非常大。那么，
整体上来讲，去年表现不是特别好，但今年的这个 AMC 已经扭亏为盈，万达把它收购的时候，全球资源做了一个整合，已经开始出现了一个增长。但是我们可以看到中国的院线的一个增长，中国的院线的增长其实未来一段时间当中会出现一个爆发式的一个增长。一个呢，中国在过去十年当中，在文化传媒这个行业，它的平均的每一年复合增长率就达到30%，这是在全球当中是非常非常高的一个。去年的话，已经达到49%。那么未来的一段时间当中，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呢就是暑期的话是院线的一个旺季，第二个呢今年是奥运年，那么奥运年的时候，会有很多广告商去赞助电影也好，电视也好，所以传媒、文化、电影、影视这一块的板块，未来一段时间当中可能会出现一个比较好的一个爆发式增长。我们知道未来的一个爆发式增长在这个影视传媒行业确实是值得期待的。非常感谢许戈先生今天的精彩点评。我们看到相关文化传媒的相关的个股标的已经出现在了屏幕之上。好，今天播出内容呢，你也可以通过我们的官方微信公众号第一财经资讯查看。另外你有什么样的意见和建议，可以通过微信留言。此外您还可以到荔枝和喜马电台搜索第一财经进行收听。那节目最后买关注一下 GoCo 推出绘画软件，让人们不需要画笔和颜料，只凭空气当中的手舞足蹈就能够创作出一幅艺术作品。谷歌推出的这款新软件让 3D 绘画信手拈来，用户只需戴上 VR 头盔，拿起手柄，从虚拟调色板中选择画笔的颜色和笔刷样式，就可以开始创作了。整个空间就是一幅巨型画布，用户可以一边作画一边走动，甚至可以在作画过程中穿越画布，进入自己创作出来的脑洞世界。无论是专业画家还是白日梦想家，都能尽情展现自己的创作天赋。目前用户可以从游戏平台 Steam 下载这款软件，赶快行动吧，说不定虚拟绘画界的毕加索就是你。首先来了解一组要闻。昨天海关总署最新的数据显示，我国外贸继续萎缩，六月进出口双双回落。具体来看，按美元计算，中国六月进口同比下滑8.4%，较前月0.4%的下滑幅度大幅扩大。六月出口同比下滑4.8%，也较前月4.1%的下滑幅度扩大。六月贸易顺差481.1亿美元，小于前月的499.8亿美元。其中，民营企业出口占比继续保持首位。上半年，我国民营企业出口2.99万亿元，增长3.6%，占出口总值的46.6%，超过外商投资企业和国有企业出口比重，继续保持出口份额居首的地位。进口增长8.7%，延续了去年四季度的增长态势。法国外贸银行大中华区高级经济学家 Iris Pong 认为，外贸数据仍然疲软，未来也不太可能出现显著改善，下半年可能出台力度更大的财政刺激。此外，第二季度的中国 GDP 数据即将于明天揭晓。在此之前，国务院总理李克强在中欧峰会间隙表示，中国经济有很大的弹性，在第二季度维持了稳定增长势头。中国能够通过持续改革、开放和创新，实现至少6.5%增长率的年度目标。而关于昨天的外贸数据，海关总署新闻发言人黄颂平称，随着一系列国内积极因素的显现，我国进出口贸易也将有好转的趋势。今年下半年，在各方面共同努力的情况下，我国货物贸易进出口有望继续沿着回稳的趋势发展。上半年，内地自香港进口总值为650亿元，增长1.4倍。就自港进口突出的问题，有媒体报道称是有资本通过贸易渠道向境外转移。对此，黄颂平表示，内地自香港进口突增主要是黄金进口增长较快引起，并不存在大规模资金流出的问题。如果我们剔除黄金进口的部分，上半年内地自香港进口值同比
却是下降2%。那么这个降幅啊，就与当前啊整体外贸的这个走势呢是大致吻合的。这也是这个说明呢，内地啊自香港进口突增，确实是由黄金进口快速增加引起的。其他货物进口情况是正常的，内地自香港进口突增，并不能得出大规模资金流出的这个结论。那外贸数据双双回落，表现不佳的原因又是什么？未来有没有改善的可能呢？我们再来听听东方证券首席经济学家邵宇的观点。我们注意到，就是这个贸易数据已经出现，然后的话呢，用美元计价来看的话呢，它还是在经历一个下滑的过程。那么同时呢，我们还是录得了一个这个盈余，也就是说我们现在还是经历的某种形式的所谓叫做这个衰退式的逆差，也就是说主要盈余产生的原因并不在于我们的这个出口有多么的强劲，而是我们这样一个这个内需，也就是需求相对来说是比较这个弱的。那这从一个侧面反映出我们整个经济的内生的这个动力还是较为缺乏的。那么往后来看的话呢，我们觉得就是说现在全球经济呢进入到一个比较新的一个动荡的周期，所以我们觉得可能是要从传统的这些市场上挖掘更多的这样一个潜力，看起来呢会比较难，可能我们还会经历一段时间的类似的这样一个低迷的情况。再来看一下汇率市场，昨天呢央行公布的人民币对美元汇率中间价报在6.6891，升值59点，幅度达到了一周以来的最大。值得注意的是，香港人民币隔夜拆借利率飙升了2.46个百分点至4.83%，创下两个月以来的最高。随着供给减少，借贷成本上升，离岸人民币随之大涨。截至今天早上6点，离岸人民币报在6.6879，上涨了0.14%；在岸人民币报在6.6882，下跌了0.05%。华侨银行驻新加坡经济学家谢栋明表示，市场有一些猜测认为，短端流动性偏紧，可能是中国央行很认真的想要捍卫6.7这个水平。另外呢，公开市场面对当天有超过1000亿元中期借贷便利 MLF 到期。央行昨天暗示对13家金融机构开展了2590亿元 MLF 操作，利率与上期持平。市场人士指出，央行此次踩点投放流动性，并没有像此前一样提前续作 MLF， 也从侧面显示出目前资金面的宽松格局。央行不仅对13家商业银行精准定向投放资金，在公开市场上，央行也有意把握资金投放节奏。昨天，央行开展了300亿元7天期逆回购操作。由于当天有300亿元逆回购到期，故资金维持均衡，结束了此前连续8个交易日的净回笼格局。昨天，银行间市场资金面整体维持宽松格局，隔夜回购加权平均利率报2.02%，与前一交易日变动不大。7天回购加权平均利率报2.4%，较前一交易日上涨了约3个基点。分析人士认为，本轮 MLF 操作只在对到期规模的续作。也有观点称，公开市场操作不能完全替代全面降准。鉴于目前我国准备金相对较高，非银机构资金面相对紧缺，所以不排除下半年降准的可能。摩根士丹利华鑫证券首席经济学家张俊表示，暂时看不到降准的迹象，但真降的话也不意外。毕竟目前来看，全球央行都在宽松，美联储年内加息概率下降，人民币贬值虽然幅度较大，但市场预期比较稳定。如果出于配合下半年稳增长政策考虑，3季度降准也在情理之中。第18次中国欧盟领导人会晤昨天结束，欧盟主席容克在北京表示，中欧双方在会晤中谈到了中国市场经济地位问题，而欧盟内部会在20号讨论相关问题。同时，欧盟高度关注中国的钢铁产能问题，并称这两者存在非常明确的联系。Part of the marketing of the status for China, we will stick to our international obligations. This is beyond the doubt. But there too, I have to say that this is a very difficult issue. And I don't want to dramatize this issue, although it could easily be dramatized. But for us, there is a clear link between the steel overcapacity of China and the market economy status for China. 容克表示，为了应对中国钢铁产能过剩的问题，中国和欧盟将成立一个联合工作组，
对中国钢铁出口量和价格进行监测，希望用各种方法帮助中国解决这一问题。他透露，这一决定是他同欧洲理事会主席图斯克、中国国务院总理李克强今天早上小范围会谈的成果。值得注意的是，国务院总理李克强昨天强调，如期终止在反倾销调查中对中国使用替代国的做法，是欧盟在中国加入世贸组织议定书第15条中承诺的义务，这不取决于任何欧盟成员国的国内标准，也不应同其他问题挂钩。此外，谈到英国脱欧的影响，容克认为影响是有的，但并不是那么大。In a few years from now, will you think that there will be no remaining consequences on the global economy? There is no relation, but it could be that I have misunderstood your question between the Brexit and the market economy status negotiation. There are no links between the two questions.好，这一时段我们继续来关注国内方面的财经要闻。7月12号，菲律宾南海仲裁案仲裁庭作出非法无效的所谓最终裁决。昨天，国务院新闻办公室发布了中国坚持通过谈判解决中国与菲律宾在南海有关争议白皮书，系统阐述了中国政府在中非南海争议和南海问题上的一贯立场和政策。国新办副主任郭卫民表示，菲律宾单方面提出南海仲裁、临时仲裁法庭违法仲裁，是一场披着法律外衣精心包装的政治闹剧。所谓的裁决结果是非法的、无效的，改变不了南海诸岛是中国固有领土这一事实，否定不了中国在南海的领土主权和海洋权益。这场闹剧在南海这片中国人的祖宗海掀起不了风浪，中国维护国家领土主权和海洋权益的决心和意志坚如磐石。外交部副部长刘振民在发布会上表示，中国政府发表白皮书要向外界传递几个信息，表明几个立场。一是在仲裁庭的审理过程中歪曲了很多事实和适用法律，因此我们需要澄清事实，包括要说明中国的南海主权和海洋争议是历史形成的，不完全是按照公约的。第二，中非之间是有协议的，谈判解决南海争端是唯一出路。所以这是既说明一个展示出中国一个政策，也是想说发出一个积极信息，向国际社会、向南海周边国家，也向我们菲律宾的邻居展示出中非的南海争议也好，整个南海争议也好，只有通过谈判来解决，没有别的出路啊！不要以为一个仲裁庭能解决问题，这个裁决就是一张废纸，没有约束力。至于我中国会不会划设南海防空识别区，如果我们的安全受到威胁，当然要有权划，但是这是我们要取决我们综合判断。中国政府征用的两架民航客机昨天上午先后从海口起飞，分别前往美济礁和朱庇礁两个新建机场，平稳着陆之后，两架飞机于昨天下午返回海口试飞成功。至此，我国已经在永暑、美济、朱庇礁各建设了一座机场并投入使用。另外，我国在华阳、赤瓜、朱庇、永暑礁先后建成了四座大型多功能灯塔，美济礁灯塔主体工程也即将建成。这些设施的建设增添了南沙岛礁国际公益服务的能力。国资委发布组建中国航空发动机集团有限公司公告，新组建的中国航空发动机集团有限公司由国务院国资委代表国务院履行出资人职责，列入国务院国资委履行出资人职责的企业名单，排在中国电子科技集团公司之后。中国航发的经营范围包括民用飞机飞行器动力装置、第二动力装置、燃气轮机、航空发动机技术衍生等产品的设计、研制、生产、销售和售后服务，飞机、发动机、直升机及其他国防科技工业和民用领域先进材料的研制等等。人社部部长尹卫民昨天表示，按照工作计划，今年将会拿出延迟退休方案，但是还需要履行审批程序，然后适时向社会公布。这项政策有三方面原则：第一，小步慢走，逐步到位；第二，区分对待，分步实施；第三，事先预告，做好公示。
近日，国家体育总局正式印发《体育产业发展“十三五”规划》，首次明确了竞赛表演业、健身休闲业、场馆服务业、体育中介业、体育培训业、体育传媒业、体育用品业和体育彩票八大重点行业。规划要求，体育产业总量进一步增长，产业总规模超过3万亿，从业人员数超过600万人，产业增加值在国内生产总值中的比重占1%，其次是产业体系进一步完善，体育服务业增加值占比超过30%。同时，市场主体进一步壮大，建设50个国家体育产业示范基地，100个国家体育产业示范单位，100个国家体育产业示范项目。此外，产业基础进一步夯实，体育消费额占人均居民可支配收入比例超过2.5%。规划指出，鼓励有条件的省市设立体育产业引导资金，优化资金使用方向，创新资金使用方式，提高资金使用效益，设立由政府引导、社会资本筹资的体育产业投资基金，鼓励各地政府引导设立地方体育产业投资基金，推广运用政府和社会资本合作模式，支持社会力量进入体育产业领域。业内人士普遍认为，体育产业进入黄金发展期，规模将加倍扩大，呈现多点开花态势。国金证券看好6大重点领域，包括赛事运营、电子竞技、彩票、体育旅游、环保治理以及体育材料。个股推荐组合：道博股份、万家文化、寻星股份、宏博股份、冠豪高新、蓝生股份等个股。此外，经历数次征求意见，能源“十三五”规划即将出台，其中对于目前煤化工产能过剩问题，规划可能会给出明确的解决思路。那根据统计，基于原油处于低价水平，2015年煤制油平均产能利用率被2014年下降26%，令个别企业陷入严重亏损的困境。2016年以来呢，产能过剩问题愈发的突出，企业为了应对成本亏损，选择降低开工负荷，而部分在建项目也不得不停止实施。国务院原则同意川陕革命老区振兴发展规划。批复提出，重庆市、四川省、陕西省政府要制定实施方案，确保规划各项目标、任务和政策措施落实到位。跟各位走入我们今天的述说财经，来看第一组数字，来说说天气，说说这个降雨啊。这个国家气候中心的气候服务首席专家周冰在昨天表示说，根据统计，截止到目前，长江中下游地区梅雨季的雨量已经达到了494毫米，那么照这个趋势下去，是有可能突破1998年梅雨季500多毫米这个总量的。不过呢，超越1954年811毫米的降水总量，好像呢还不太可能。那么国家气候中心此前也曾表示，预计7月底之前，长江中下游的梅雨还是有可能持续，而这个出梅的时间，相较往年恐怕要偏晚有10几天左右的时间。那么他还介绍说呢，未来3到10天之内啊，长江中下游地区还会有2次比较明显的大到暴雨的过程，而且不排除局部地区还会有大暴雨的情况发生。再来看英国金融时报研究院，他们最新发布的一个报告啊，根据对486位中产家庭的调查显示，在我国啊，在中国，中产阶层对未来的收入增长还是比较乐观的。其中有70%的接受访问的人预期未来一年他们的家庭收入会出现增长，有40%多的受访者认为增幅将会超过10%。那这是一份中国中产富裕阶层收入信心的研究报告。这个报告还显示出啊，预期收入高速增长的受访者各侧重他们对哪些呢？就是对外汇，还有对贵金属这些近期投资机会比较好的投资品类去进行投资。另外呢，分城市来看，一线城市和东中部的相对发达地区会有更多的财富增长的机会，而高学历和年轻的接受访问的人，他们对于未来财富增长更有信心。那有超过40%的这个40岁以上人士表示，未来收入有可能是不会增加了。好，再来看看下面这一组数字。中国国家旅游局表示说呢，去年中国的出境旅游人数达到了历史的最高水平，而到了今年2016年，这个数字有可能还会继续增长。
那么照这样的趋势延续下去，到2020年，这个数字有可能会翻一番，要达到2亿人次。那么其中有很大一批人是因为财富增多而负担起海外度假的旅游者，但是呢，移民海外的人数也达到了一个新的高度。胡润研究院的一项调查发现，资产在160万美元以上的中国人，这当中有64%计划移民或者已经移民了。这个报道也说呢，相对较长时间或者永远离开中国的第二大群体是学生，而美国大学里来自中国的留学生现在看来是最多的，目前中国留学生的数量已经超过25万。另外在英国，目前的中国留学生的比例也都超过了20%。好，说完了今天的数据之后，我们将会继续了解市场报名的消息。好，这时段我们继续来关注市场。首先来关注一下英国首相的更迭。当地时间13号晚，英国内政大臣特雷莎梅被正式任命为英国第13任首相，这是37年以来英国继铁娘子撒切尔夫人之后第二次诞生女首相。梅宣誓，她领导的政府将为全体人民服务，她将为英国人民带来新的活力。梅表示，目前首要任务将会是重新团结保守党，尽快处理退欧事项。当天他任命了多个内阁重要的职位，前外交大臣哈蒙德被任命为新一任的财政大臣，前伦敦市长退欧阵营领导人之一的鲍里斯约翰逊被任命为新任的外交大臣，前任能源大臣鲁德被任命为新一任的内政大臣，前退欧阵营领导人之一的戴维斯成为了新的英国退欧大臣。好，视线转向美国，美联储周三发布的经济褐皮书显示，地区经济温和发展，但是工资增幅在高技能人才和初等岗位之间的差距拉大，部分地区的消费支出略显疲软。而盘前公布的6月进口价格环比上涨0.2%，不如预期值的0.5%，持续为通胀率水平添压。那市场预期呢？美联储7月不会加息，12月加息的比例也降至30%。德国财政部周三发行了40.35亿欧元的10年期国债，平均收益率跌至-0.05%，使得德国成为欧元区国家当中首个以负收益率发行10年期基准国债的国家，这也是全球第三个。这意味着投资者借钱给德国政府还有支付利息。但是即便如此，在全球经济不确定性加大、欧洲央行空前货币刺激以及通胀前景温和的背景之下，投资者仍然愿意持有德国国债作为避险资产。去年瑞士成为了全球首个以负收益率发行10年期国债的国家，日本今年3月成为了第二个。接下来把视线转回到国内的商品期货。近期呢，黑色系商品强势回归，而这也是继年初暴涨之后，黑色系商品又一次发力。业内分析认为，此次黑色系上涨主要还是受到目前现货市场供求关系的影响，而在低库存得不到改善的情况之下，长期来看，黑色系有可能会突破新高。业内认为，近日唐山市提出的限产措施是近期黑色系商品上涨的直接触发因素。虽然这次限产为市场上涨提供了一个爆发点，但是真正的原因还是目前去产能的背景下，库存过低，供求关系存在一定矛盾。去年同期600多万吨的库存，而现在只有300多万吨的库存。虽然是有人说现在是需求淡季，但就算是淡季的话，它也即将结束。这样的一个极低的库存水平，它就肯定就会再来这种矛盾。对于未来黑色系行情，一些分析并不看好，认为二季度宏观数据及制造业数据有所回落，通胀有所回调等因素的作用下，下游需求不是很理想，因此目前的阶段性反弹很可能过早透支了下半年的旺季需求。但是张义臣则表示，短期来看基本面仍然较好，因此上涨是合理的。我比较看好的就是那个现货价格可能要进入一个合理相对的一个回归，所以这样的话呢，就是我认为市场属于是一个偏强的区域里边，就是至少在3季度我们找不到它下跌的理由。好，接着我们再来关注到的是期货方面，马上来连线东证期货的林翔，请来介绍一下国内主要期货交易品种的情况。早上好，林翔。早上好，主持人。首先我们关注一下隔夜的原油和贵金属。
受到最近的美国 EIA 库存报告呢显示呢，美国的一个原油库存的降幅呢是不及预期，而汽油和精炼油的库存呢则是在意料之外的大幅度的增长。原油昨日是出现了单日超过4%的一个大幅下跌，基本抹去了前一日的一个上涨的幅度。黄金方面呢，则受惠于美元指数的一个小幅走软，金价呢自两周的低位开始反弹。同时呢，因为西太平洋近期的一个种种的地缘政治事件呢，是使得黄金的一个避险需求呢得到了一定的提振。不过呢，世界上最大的黄金 ETF SPDR 呢，在周二是出现了单日1.63%的一个年内以来的最大的一个单日降幅，这使得黄金的上涨路程呢是显得特别的一个不平坦。然后我们关注大宗商品。所谓大宗商品整体冲高回落，夜盘是小幅的收跌。农产品方面呢，最近较为强势的棉花是延续了一个震荡上行的趋势。最近公布的美国农业部的7月份的供需报告显示呢，因为中国消费量的大幅度增加，全球的消费量呢也是相应的增加，这使得棉花的一个库存呢仍然是处在一个下降的过程中。国内方面的棉花的供给就是处在一个偏紧的过程中，自6月28日国储棉开始轮出之外呢，每轮基本上是以100%的一个比例呢进行一个成交，而下游棉纺厂的一个棉花的库存呢仍然是处在一个比较低的水平，因此呢，我们认为在8月底和新棉上市中间的这一段棉花供应的一个真空期中呢，整个国内的一个棉花的供给人处在一个比较紧的一个状态，因此我们认为棉花价格近期仍会维持在一个高位震荡的这么一个水平。最后关注股指期货，昨日沪指全天小幅震荡，成交量维持在一个比较高的水平。期指方面呢，三大股指期货涨跌不一，其中 IC 合约是领涨。本周五1607合约呢将会迎来一个交割，在交割的时候呢，三大期指的一个月间价差呢往往会收窄。以仓换月期间呢，整一个月间的一个波动呢也会比较的一个剧烈，因此我们建议投资者关注其中的一个套利机会，并且在以仓换月结束的前半周的左右这么一个时间呢，往往会出现一定的一个期限套利的机会，也建议投资者加以关注。好的，主持人。好的，非常感谢林翔，继续来关注市场。继7月12号大涨站稳3000点之后，沪指昨天继续延续强势，始终维持着红盘震荡，最终小幅收涨。日 K 线呢实现了三连阳，受题材股崛起影响，创业板强势归来，跳空高开之后全天都在高位震荡，盘中一度上涨超过2%，尾盘涨幅有所收窄，两市全天成交7286亿元，较前一天小幅缩量。融资方面，截至7月12号，两市融资余额合计是超过8700亿元，创出了3个月以来的高点。分析认为，市场成交额维持相对的高位，热点持续轮动，都表明 A 股维持着比较强势的特征。那消息面上，周五将公布的2季度宏观经济数据，目前来看呢，经济下行风险不大，市场运行的惯性应该能够维持。 A 股已经开始挑战4月份的前高了，那么这轮上涨的持续性又将会如何呢？接下来我们来听听江阴国际首席策略师洪浩的观点。这轮涨上来还是有一定的这个支持吧，那么尤其是呢我们看到呢大宗商品呢它的这个涨势非常活跃，那么这个主要还是因为供给侧改革初显成效，帮助了大宗商品有一波比较好的上涨的行情。如果大宗商品的这个行情能够持续的话了，那么情绪上调动起来，再加上外围的市场配合呢，市场呢还有一点上涨的空间，但是呢这个上涨的空间呢风险呢是越来越大的哈。分析认为，市场成交额维持相对高位，热点持续轮动，都表明 A 股维持着比较强势的特征。那消息面上，周五将公布2季度宏观经济数据，目前来看经济下行风险不大，市场运行的惯性应该能够维持。消停了没有几天的万科争夺战昨天再起波澜，万科 A 下午2:30之前股价突然放量拉升翻红，一改之前的下跌颓势。那截至收盘，万科 A 上涨1.1%，报在每股18.32元，成交金额达到46亿。市场分析认为，万科 A 股价再次剧烈波动，与之前爆出的万科128.7亿收购黑石集团资产有关。黑石集团被外界认为是万科管理层引进的最强外援，通过收购黑石资产套现的128.7亿元，或可由对方买入接近6%的万科股权，增加万科管理层一方在董事会的席位，从而加强对公司的控制力。除了强力外援，万科董事会内部也有力挺管理层的。万科独立董事华生连发2条微博，炮轰宝能去年举牌万科后质押股权向华润巨额融资，并直接增持万科，并表示
宝能向华润质押的股权目前已经解押。华生这一公开的发声，直指宝能与华润存在关联交易。据公开报道显示，华生提到的质押时间为2015年7月16日，宝能集团曾将其持有的聚盛华公司20.2亿股质押给华润深圳有限公司。对此，华润方面回应称，此事与万科股权之争毫不相关，是有人借此炒作、混淆视听的做法，是极不负责任的。值得注意的是，宝能与华润是在2015年7月签署合作协议，而宝能系旗下聚盛华及其一致行动人前海人寿，恰恰是自2015年7月开始集中买入万科股份的。而宝能系对万科的第一次举牌时间为2015年7月10日，这不知道是不是一种巧合。万科 A 晚间最新公告，宝能系旗下聚盛华将持有的3735.7万股万科 A 流通股质押给银河证券，并已办理完成股权质押登记手续。至此，聚盛华已经将持有的8.39%万科 A 全部质押给了银河证券。上市公司半年报披露，正在有序进行一些机构在第二季度的动向也随之曝光。社保基金在第二季度新进新潮能源、国际汽车的前十大流通股东名单。除了社保基金，中央汇金资产管理有限责任公司第二季度的最新动向也浮出水面。数据显示，其现身华人药业第五大流通股东，持股数量166万股，与上期相同。进入七月，随着市场底部逐渐抬升，沪指突破3000点，看多的机构呢也逐渐增多。作为长期资金代表之一的 QFII 近期正在紧锣密鼓的调研上市公司。七月份以来，截止13号，海外机构共参与调研26家公司。从参与调研的海外机构数量来看，蓝思科技、伊利股份、海康威视分别有8家、7家和5家海外机构参与调研，而中航飞机、汇川技术、苏宁营商、比亚迪、盛达矿业、天杰锂业、双鹿药业、小天鹅 A、 神州信息、三夫户外等公司也接受了2家及以上海外机构的调研。从近期海外机构调研足迹可以看出，三类主线备受关注。一是以食品饮料、家用电器、医药生物为代表的大消费概念股；二是在政策红利推动之下的国企改革概念股；三是具有业绩支撑的白马股。随着 A 股行情回暖，加上券商下调平仓线开放展期，两融余额呈现持续回升态势。数据显示，截至7月12号，两融余额为8733.41亿元，创出4月22号以来的新高。其中7个行业27股获得青睐。市场人士分析指出，两融余额持续回升，市场有望继续反弹。统计数据显示，七月以来，融资客偏爱有色金属、国防军工、房地产三个行业。三者累计融资净买入47.22亿元、28.03亿元、26.41亿元。其中，有色金属和国防军工两行业七月以来股价涨幅分列全部行业的第一二名，行业个股平均涨幅达12.28%和9.8%。另外，融资买入净额超过10亿元的，还有计算机、电子、医药生物和食品饮料四大行业，银行、建筑材料、化工、家用电器、休闲服务五行业七月以来遭融资净偿还，其中银行净偿还额高达13.49亿元，位居首位。个股方面，七月以来525只个股获融资净买入，其中27股融资净买入额超过2亿元。万科 A、 中航飞机、紫金矿业、日海通讯、东华软件5股融资净买入额排名前五，其中万科七月六日融资净买入额高达13.78亿元。有市场人士指出，券商纷纷下调平仓线，放开两融展期次数，提高两融折算率。这从侧面反映出，随着市场大跌的风险逐步得到释放，目前 A 股正处在一个较为安全的位置。平安证券最新研报指出，总体来看，未来几个月是负面信息真空期，各种不确定性陆续消除，经济逐渐好转，为市场继续反弹创造了良好的条件。市场持续反弹是大概率事件。显示今年六月份末，两融余额相比去年同期缩水将近60%，券商两融业务规模也正在逐渐缩水。根据万德数据显示，截至今年六月份，两融余额现模的排名前十的券商呢，为中信证券、华泰证券、中国银河证券、广发证券、申万宏源证券、国泰君安证券、招商证券、海通证券、国信证券以及中信建投证券。其中仅有中信证券、华泰证券两家期末融资融券余额为503.28亿元和509.1亿元。
93家券商当中，仅有此两家两融余额规模超过500亿。好，接下来马上连线到的是新时代证券研究总监刘光环先生，请大家点评一下今天有哪些消息可能会对于市场交易产生影响。刘光环先生，早上好。啊，你好，宇飞。各位观众，早上好。今天我们关注的消息呢，主要有以下几点。首先来看一下这个昨天公布的外贸数据情况。昨天呢，海关总署呢公布了这个6月份的这个外贸进出口数据。数据显示呢，这个中国六月份的进出口数据呢是双双的下滑。六月份的进口数据呢是下滑了8.4%，这个前值呢为0.4%，数下降的幅度还是非常的大。六月份的出口同比呢下降了4.8%，这个前值呢为4.1%。六月份的这个贸易顺差呢是481.1亿美元，前值呢是499.8亿美元。这个贸易顺差呢也是出现了一个萎缩。从数据上来看的话，这个中国六月份的这个进出口数据呢并不是很乐观，说明外贸形势呢应该说还是比较严峻。它的主要原因呢，主要还是就是一方面是外需呢也不是很振，再就是国内呢经济呢形势呢也是比较疲软，所以说这样的话就造成了进出口数据呢比较疲软的一个情况。但是呢就是从这个数据来看的话，海外的一些机构呢也预测下半年呢中国政府呢可能会出台力度更大的一些刺激政策，以刺激外贸进出口数据的一个好转。在这之前呢，李克强总理也表示，这个中国经济呢有很大的一个弹性，所以说出现一些变化呢也是可以理解。二季度呢总体上来讲的话还是保持一个平稳的一个增长的一个速度。明天呢将公布半年度的二季度的一个 GDP， 机构预测呢基本上是达到这个6.7%，一季度是持平的一个态势。所以说外贸进出口数据虽然是出现一个下滑，但是中国经济呢总体上呢还是保持一个平稳的一个增长，所以投资呢不必对经济呢有太大的一个担心。特别是下半年呢还有进一步的改革开放的一些红利出台，这样的话对经济还有外贸进出口呢都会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刺激。下面呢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央行呢在昨天呢在公开市场操作的一个动作。昨天呢有超千亿的这个 MLF 呢到期，也就是中期借贷便利。央行呢也是按时的进行了一个MLF 的一个操作，对13家金融机构呢这个操作数额呢达到了是2590亿元，应该说对冲以后呢还是有过也还是有过多过很多余的一个资金的一个投入。而且呢央行呢在昨天呢也进行了一个逆回购的一个操作，300亿的一个规模，7天期的，利率呢也是持平的，也是对冲了到期的一个300亿的一个7天期的一个逆回购的一个资金，结束了此前的8个交易日的一个净回笼的一个态势。说明央行呢应该说还是在有意的维持呢市场的一个资金面的一个平稳和宽松的一个态势。所以说近期呢我们也看到，就是隔夜和这个7天期的一些市场的一个回购利率的话还是保持一个比较小幅的一个震荡的一个态势，并没有出现6月底前的那么一个大幅波动的一个态势。所以说资金面呢还是保持一个平稳的一个态势。据目前来看的话全球央行呢都在做宽松的一个态势，以刺激经济的一个发展。再加上美联储呢这个今年呢加息的概率呢也是大幅的一个下降，国内经济呢也需要政策呢进一步的加码，所以央行呢有可能下半年呢还有可能会降准，这对经济还有实体产业呢都会产生一个政策的一个利好，对股市呢也会产生一个强烈的一个利好预期。在这种利好预期下呢，相信 A 股呢未来呢还会有进一步上行的一个空间。下面呢我们再看一下这个体育产业的一个情况。昨天呢体育总局呢发布了这个体育产业发展的“13五”的一个规划。这个规划呢它的这个还是非常的细致。
提出产业总规模呢要达到超过3万亿，就业人数呢要超过600万，再一个就是体育产业的一个体系呢要进一步的完善，再一个就是市场的主体规模呢要进一步的壮大，具体提出了要建设这个国家国家这个体育基地呢要建设50个基地，这个还有两个100的一个示范一个单位和项目，这都说明这个国家的体育总局呢它这个规划呢还是比较具体，下一步呢可能如果能够落实的话，对体育产业的发展呢还是有很大的一个促进，再一个就是它还明确首次明确了是完善有八个重点和支持的一个行业，也就是竞赛表演业，还有这个健身休闲业，还有这个场馆建设、中介服务，还有体育传媒，再一个是特别是体育彩票这个行业，所以说相关的行业呢，子行业还有这个个股呢，投资者呢可以重点的关注一下，特别是体育彩票这个行业呢，应该说还是体育产业方面的一个新兴行业，在市场上呢，应该说还是有一定的这个投资机会，投资者呢可以重点的关注一下。好，今天的点评呢就到这里。好，非常感谢刘光先生的点评。下面我们看一下券商的研报。第一份研报来自山西证券，它发布了医药行业的研报，称自美国与中国相继提出精准医疗计划后，基因检测技术愈发的引人关注。在这样一个热潮之下，国内多个基因检测项目启动运行，多家公司积极布局精准医疗行业，得到飞速发展和应用。报告建议关注进入行业较早、规模较大、技术领先的，像这个达安基因、迪安诊断，以及通过投资子公司布局进入行业具有发展潜力的，像乐普医疗、科华生物等等相关的个股和企业。再来看一下太平洋证券的研报，发布了证券行业研报，认为券商六月份经营业绩大多公布出现改善迹象，仅有3家的净利润环比下降，证券行业受股票二级市场表现影响比较大。这次业绩修复一方面获益于股指修复背景下市场结构性行情拉动了自营业绩，股票成交量大幅的反弹以及两融余额触底修复，另一个方面是因为定增市场的持续火爆，资管业务快速增长。报告指出，券商股在股价深度回调之后，业绩风险充分释放，这次的业绩修复对估值修复具有重要的支撑，给予证券行业买入的评级。建议关注的个股包括像华泰证券、东吴证券、长江证券、海通证券和国元证券等等。关注完研报之后，再来看一下重要的公司的公告。第一份公告呢，来自美的啊，美的集团公告说，截至到7月12号的24点，库卡集团50.7%的股权已经接受了要约收购。目前接受本次要约收购的库卡集团的股份数量完成之后，美的集团持有的库卡股份将会达到64.21%。另外呢，乐视网公告称，7月11号，公司注意到部分媒体报道传美国电视厂商被乐视收购一文，相关报道当中部分信息可能会误导投资者，经核实做出一个澄清的说明。啊，截至目前，乐视网并没有参与这一交易的任何的洽谈。鄂尔多斯发布了一个定增的公告，拟非公开发行不超过4.17亿股的股票，价格不低于每股6.95元，资金不超过29亿，那主要是全部投资营销渠道拓展，还有品牌升级项目的研发、生产体系的建设，包括信息化系统升级项目的建设等等。公司股票将于今天复牌进行交易。还有呢，就是这个新泰公告称，已经收到了控股股东辽宁新泰的通知。辽宁新泰于近日收到了辽宁省丹东市中级人民法院民事裁定书，因与辽宁曙光实业有限公司股权转让纠纷一案，被要求冻结其银行存款9000万元或查封其相应价值财产，导致其所持有的公司股票4766万股，占到公司总股本的27.78%。这个已经被辽宁省丹东市中级人民法院司法冻结，冻结的期限2016年起7月12号起到2019年的7月11号。好，这里是正在直播的财经早班车，稍后呢我们将会继续关注亚太市场，包括今天 A 股的相关信息。
好，这一时段我们来关注一下亚太市场方面的最新情况，马上连线到第一财经驻香港记者杭宇。杭宇，早晨好，给我们介绍一下你所了解到的亚太早盘的最新情况好吗？正好，宇飞，亚太股市今天早段开盘普遍整理，其中日本跟韩国股市，几乎都在平盘附近。但是现在开盘一段时间之后呢，日经指数目前有所上扬，现在小幅上涨0.3%。而日本呢，在日本政府啊，昨天日本共同社昨天报道说呢，日本政府最近计划将今年的经济增长预测下调到0.9%，而原本的日本政府的预期是今年要增长1.7%。当然，主要是由于日本推迟上调消费税，所以政府预期今年下半年可能不会产生突击性的消费需求。同时呢，英国退欧也对市场呢产生一定的影响，这也是这个将这次经济增长预期大幅下调的原因之一。另外呢，其他市场呢，我们看到今天早段开盘也是普遍整理，澳大利亚跟新西兰股市呢，目前都只有一个微幅上涨。宇飞，好的，非常感谢杭宇。接着我们再继续关注几条关于沪港通方面的消息。在沪股通方面，截至 A 股收盘，沪股通净流入5.57亿元，剩余额度124.43亿元，余额占额度比为95.71%，这也是沪股通连续三天净流入，流入金额接近40亿元。光大证券昨晚发布公告称，该公司发行境外上市外资股已经获得了证监会的批复。根据证监会的批复，光大证券的融资额至少为7亿8千万元人民币。随着人民币的贬值，机构布局海外资产热情日益高涨，而这与 Q 费新增额度不足形成反差。目前的国内机构借用 Q 费额度渠道成本已经大幅提高。今年一月之后，过去一直很少被关注的 QD 基金行情逐步升温。公开信息显示，2015年上半年之前，无 QD 额度机构借用额度的成本在2%-8%不等。这一成本在2015年下半年之后上升至1%-2%，而目前最高已经达到3%左右。最近确实可能就是热情有点多，特别是机构的一个热情相对比较高，因为去年的话确实有一些的渠道的特地的一个费用相对是不算高的，主要还是因为就现在整体全体市场嘛，整个市场还处于相对一个比较疲软，不是那么明确有趋势性的这么一个机会。同时，去年以来 QD 新增额度的缺乏也是推高渠道费用的重要原因。外管局最新的 QD 额度审批情况数据显示，截至2016年的6月29号 ，QD 总获批额度899.93亿美元。而从具体获批的时间来看，自2015年3月26号之后，再无新增的获批额度。好，我们再连线到杭宇，杭宇给我们介绍一下你所了解到的香港市场方面的最新情况好吗？好，宇飞，我们香港股市呢最近已经连续三天上涨，但是升幅不算很强。而今天呢，现在市场预期香港股市的这个观望情绪可能会再度升温，主要是由于今天呢市场将会观望这个英国央行议息的结果。现在也有一些人士预期英国央行呢可能会出台一些宽松措施，所以今天香港股市开盘可能会跟整个亚太市场一样，开盘是比较整理，之后才会决定方向。那当然，现在今天一些具体板块上呢，我们看到今天有多只个股都是发出了这个盈利预期，所以业绩消息的预期也是今天市场的一个焦点。包括我们看到现代牧业最新发出了盈利预警，预期中期业绩呢将会录得亏损。另外，马鞍山钢铁发出盈利预增，预期中期业绩将会扭亏为盈。还有恒星黄金也是发出盈利预增。另外，今天呢还有一只这个创业板的新股挂牌，叫做阿士特朗。是一支这个金融服务供应商啊，不过它在昨天场外交易表现并不理想，股价呢是这个跌穿发行价，所以预期今天正式挂牌，股价可能表现也不会特别理想。于飞，好的，谢谢杭宇。这里是正在直播的财经早班车，请锁定第一财经，稍进入到的是晨会观察。我们首先来连线的是国泰君安证券研究所首席市场分析师林龙鹏。你好，林龙鹏。你好，主持人。对于市场的后市走势怎么来看？关注哪些板块？好的。在当前指数强势震荡背景下，结构性行情呢继续演绎。那么投资者可以用两个方法去把握结构性机会。第一个方法呢是自上而下看行业，第二个方法是自下而上看个股。具体展开去讲，自上而下看行业呢，前期我们是重点聚焦业绩，关注超级周期行业。那么近期呢，我们开始关注改革主题。那么改革有两条主线，一条是供给侧改革，就是有色煤炭。第二条是国企改革，国企改革呢，应该说也有两个角度。第一个角度呢是看行业军工，
第二个角度呢是看那个区域，从区域这个角度去关注的话，就是要关注相对经济比较发达的地区，比如说像咱们上海还有广东江浙。那么自下而上的逻辑呢，可以通过以下定增安全垫来提供选股策略，有三个角度：第一，小市值；第二，大股东管理层参与现金增持；第三，定增价超过二级市场股价不多。通过这两大逻辑可以去选择一些结构性的行情。主持人，谢谢。以下我们再连线到国泰君安期货研究所的王永红。你好，王永红。你好，主持人。对近期的股指期货投资有什么样的建议？股指期货短期谨慎做多，近几日市场延续了反弹的走势，这主要得益于市场风险偏好的持续改善。一方面，市场对全球将掀起新一轮货币政策宽松浪潮的预期升温；另一方面，随着近期全国国有企业改革座谈会以及经济形势专家座谈会的召开，供给侧结构性改革呈现加速的迹象，市场对改革转型政策红利预期增强。不过，在市场上涨已经反映这些利好预期的情况下，投资者需谨防政策弱于预期甚至落空的风险。目前资本市场强监管持续的推进，产业资本减持压力并没有完全消散，这些利空因素对存量资金博弈的市场格局构成了持续的扰动。而从市场筹码结构来看，随着市场反弹进入前期成交的密集区，短线获利盘和上方套牢盘的抛压或将加大。在缺乏场外资金大量入市的环境下，当前市场资金快进快出的行为或难以推动一轮流畅的反弹行情，市场走势或将交易曲折反复，建议投资者短期谨慎做多，不主动追涨。好了，主持人。商品期货方面有什么建议？人民金建议逢回调做多。近几日受英国新首相落定，市场对英国脱欧担忧消退的影响，市场避险情绪有所减弱，人民金受压有所回落。不过在市场预期全球主要央行或为刺激经济进行货币大放水的情况下，全球负利率的环境也是增强了黄金的配置价值。中期来看，人民金有望延续震荡上行的走势，建议逢回调做多。WTI 原油近期偏弱震荡，近期 WTI 原油呈现震荡下行的态势。昨日公布的 EIA 原油库存降幅低于预期，中国原油进口量已经连续三个月下滑。国际能源署报告称，欧佩克原油产量触及八年新高，这些利空因素加大了投资者对原油市场供大于求的担忧，对油价是构成打压。目前来看，原油市场创纪录高位的库存仍然是不利于油价的上行， WTI 原油或将延续震荡下行的态势，建议逢反弹做空。好了，主持人。好，谢谢。以下呢，我们再连线到上投摩根高级投资组合经理刘凌云。你好，刘凌云。哎，你好，主持人。对近期的市场投资有什么样的建议？好的。我们觉得当前市场呢，还是出现了一些积极的反弹因素呢，有利于继续提升这个市场风险偏好。那七八月份的市场呢，震荡上行的概率比较大，中间可能会有一些小反复，但是几个不确定的大的因素呢，在六月底的时候都已经过去了嘛，市场流动性现在也是比较充裕的。目前整体的指数还是处于估值的一个底部区域，所以向下的空间也不太大。是下半年一个比较利于投资的一个时间窗口。那么结构上的话，改革还在继续，新的经济增长方式还有新技术的话，对传统行业的一个改造呢还在推进当中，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呢，会有一些成长股啊、周期股啊都会表现比较出色。包括新能源汽车产业链、轨道交通、LED、医疗美容还医药这些板块啊，里面一些细分的都可以加以关注。好的，主持人。好，谢谢。那最后呢，我们再来汇总一下今天一财晨会连线当中各大权威机构的晨会观点。上投摩根认为呢，市场震荡向上，关注转型催化因素；国泰君安期货认为，股指期货短期谨慎做多，伦敦金逢回调做多；WTI 原油偏弱震荡；国泰君安证券认为，结构性行情继续演绎，可两个角度来选股。好，今天的一财晨会连线就和各位关注到这里。那以上呢是今天财经早班车的全部内容，更多的新鲜资讯也请您关注我们的官方微信第一财经资讯。另外呢，如果您想随时随地浏览更多独家及时的财经资讯，可以搜索下载第一财经手机客户端。请锁定第一财经，上为您带来市场零距离。